远方的时候，又想你到累了。这矫情的措辞结构，经历过的人会懂。那些不堪言的疼痛，也就是我自作自受。你没有装聋，你是没感。一个人的时候，偷偷看你的微博，你唱过的歌好耳熟，我们早一起听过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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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迟到了，地铁卡呢？这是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。哎，你们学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是？我是比你小两届的学妹啊，我还看过你主持呢。啊，挺好的。你在找什么？没找什么。这个吗？你给我给。这是谁送的呀？你给我，你给我，给我。不给。哎啊，没事啊，无所谓了，反正也不重要了。我先去上班了，学妹。啊，拜拜拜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。给我，给我。之前弄断前女友小皮筋的学妹，下班后又遇到了他。学长，今天早上的事不好意思，这是我最爱喝的元气森林，这是樱花白葡萄味，这是夏黑葡萄味，你要哪个呀？谢谢，我不喝饮料。可是它是零糖、零脂、零卡的，给你这个吧。谢谢啊。学长，那个可以方便加个微信吗？终点站为嘉禾浪岗，本次列车终点站为嘉。